李宇乐先生，跳跳床 Round 2，又预约下午一个场次，坚持要再跳。口罩，爸爸就看一眼，大人不能跳，只有小朋友可以跳。宇乐，你跳过来不可以跳到粉红色，直接飞过来。好，来，冲刺，冲刺跳。宇乐不能碰到粉红色哦。宇乐，给我扭屁股。宇乐，来，你跳过来，不能碰到粉红色，来。碰到粉红色的啊！船号位第12场次的来宾，将于14点20分开放入场，请至后场区报到，谢谢。